观众朋友，大家早早，欢迎收看12月28早起新闻，我是麦尚莹。咱来看这金华城案甲政治献金案，这检方是拢总起诉11个人，除了郭文台以外，其他4个人，包括着沈庆景、应晓薇、李文忠甲彭金星，嘛拢以500万到4000万来交保。这应晓薇出来的时阵是大声吼讲，家己无做唔对，嘛无贪污，也那北检是按算伫10天内要来提出控告。看到真侪媒体也将近4个月台北市议员应晓薇大声哭，和朋友赶紧带上车，被裁定1500万交保，经过3点多钟才办好手续。方向是因为有2本护照。前一案一审庭典官议员后进有收维证集团主席沈庆景5250万的乌西钱，讲家己真委屈，强调未想要逃亡，愿意挂电子卡条为一签到等方式代替羁押。主席身体还好吗？同款后日发现沈庆景坐轮椅离开了后，伫亲友陪伴之下去台大病院。伊保释金是加含被告当中上济4000万，据保人早一塔2000块的钱总办理交保。国泰警总裁部长李文忠的家属也派800万来交保，然后李文忠由太太牵的专心保安案，无讲会离开。在金华城案件当中，唯一认罪前台北市副市长彭建生是第一位，阁得到自由的被告。婆婆身体好吗？身体还好吗？交保有没有开心一点？亲友规卖总钱透早交500万保释金，彭建生行出法院的时阵，笑眯眯握手。他一直都很配合啦，所以当然这个当然是符合我们的期待。那当然他也是蛮开心说可以出来的，对。法院已经核准讲扣押，所以我们就是不予施工勘验，就会召集跨区的小组来针对起诉的内容来与外部的专家学者跨区处来讨论研议后续的相对应作。对法院裁定，关泰在内5名被告全部交保。北检回应伫收到裁定理由了后，会依法第11日提出控告。记者综合报道。今仔日佮发生啥物款的大代志咧？咱做伙来关心报纸的重点。自由时报中华有一桩假做是检方甲警察的诈骗案，这民众损失1000多万。警方是抓到一个提供口罩收钱的姓张的男性，也毋过这个男性说讲伊家己的口罩是借别人使用尔。法院认定伊是违反帮助洗钱罪，所以甲判6个月，而且得爱赔人1785万。联合报。永丰金控甲金城银行是宣布要合并，即马一股的金城银的普通股是会当换26.7的现金，甲1.15股的永丰金控的普通股，算起来这永丰金就是开600亿去摕到金城银100%的股权，预计伫明年第4季就会当完成合并。中国时报，立法院昨3读通过《亚康者保护法》，保障公部门、国营事业，也佮有受到政府管理的团体内底即寡亚康者的权益。未来若准甲亚康者的身份甲漏泄出去，上当是会互人关到5档。继续要来关心的就是老人福利法的修正草案，本地的版本是65岁以上，所得税率无到20%都唔免纳健保费，这是引起医界真大的反弹。烦恼讲，若准真正是安尼行，这健保有可能是会放弃。后来国民党是搁再提出修正条文，把税率的标准降到5%。台湾每年都要进入超高龄社会，在野党立委提出真侪版本修改老人福利法，其中上令的版本就是65岁以上的长者，所得税率无达到20%免交健保费，引起外界的议论。民众党立法院党团27早起召开记者会表示，因应进行在违法的修正，主张无达到综合所得税申报标准的经济弱势老大人，中央都应该专业补助健保费。中央政府能够对这一群未达申报门槛的老人应补助他们每个月大概800多元的这个健保费，提供这是最基本的保障。因为立法院2027三读老人福利法修正草案，毋但5大医师团体规定不满，台北市医师工会嘛是反对的立场，认为会增加世代无公平，也互有限的医疗资源分袂平。
医界团体佫警告，全民健保法是社会保险，毋是社会福利。修法若是通过，恐惊会冲击健保的永续。这样子的锦上添花的财务的负担，其实是让未来让目前的受薪阶层以及未来的可能更多的这个医疗资源的使用者，其实可能会面临到有一个资源短缺。这一群长者他们所面临的问题，反而会是长照、慢性病照护以及共病管理的问题，而不是缴不起保费。医师工会讲，若是修法通过，对医疗产业受雇者会增加真侪剥夺感，一定会带来更较大的负面冲击。医改会搁再声明，健保量能负担机制是予有能力的人加出一寡，毋是这头式的健保专业补助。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天气，这强烈大陆冷气团已经落南。气象署表示讲，这拜六暗到礼拜的透早，就是冷气团上介强的时阵，各地头可能是敢若剩7度到11度尔尔。水汽的部分虽然讲是会渐渐减少，也毋过这温度若真有配合着，这3500公尺以上的山区也是有落雪的机会。对寒冷了后，第一波强烈大陆冷气团对拜五开始落南。拜六各地天气比作大冷，拜六半暝到礼拜的透早是这波冷气团上强的时阵，北地低温干若7度到11度。温度是一路逐渐的下降哦，到了礼拜天的清晨，北部在台北这个区域，可能甚至会出现11度左右的低温哦。目前的预报趋势来看的话，要有降雪机会其实是在今天到明天的清晨。天气分析师指出讲，礼拜六、礼拜期间，全台是持续受到这波强烈冷气团的影响，因为辐射冷却，透早和暗时低温的感受更较明显。前气象局长戴明典在面册答问警告讲，南海南部的气压偏低，台湾要注意防寒害，尤其东南部温度的变化是真大，对健康的威胁可能是超过北部。记者综合报道。而这天气有影是寒死时，爱提醒心血管病症的人，都爱注意身体状况啊。也因为这站呢，这破病人是真侪，所以全国拢真欠血。目前是敢若剩4天到1礼拜的量尔，所以发育基金会是鼓励民众赶紧来捐血做爱心。天气寒，有心血管病症的病人也要随时注意家己的身体。医师表示，因为最近心血管病症的人较侪，用血的需求量大，这也是致使全台血液库存无啥够的原因之一。最近啦因为天气较寒所以讲破病的人真侪还佫有迄个心肌梗塞之类的人拢嘛是较侪，所以讲。即马阮迄个加护病房的人嘛，足满的这可能嘛是讲阮欠血一个原因啦。台湾血液基金会表示，续落来拄着跨年，阁有春节放9天，加上即阵受天气的影响，感冒的人较侪，致使捐血的人减少。目前全台4种血型平均库存量，敢若剩4至7天，属于偏少。尤其台北捐血中心O型的血是上欠的，库存剩无到4天。阮的安全库存量才6.1天尔啦，所以可见是2种远的，因为7天才是安全的啦，尤其呢，阮迄个O型的血是上欠的啦。全台湾的血拢加起来，O型的敢若4天外尔啦。基金会表示，当年年节前后较接欠血，尤其侪民众拢会安排旅游出国。不过需要用血的病人是1分1秒拢袂使等一，因特别甲放年假的前1个月定做捐血月，希望民众会当烧天做血来捐血，为社会贡献1份力量，也让年假需要用血的病人安心接受治疗。记者张家嘅王兴忠台北报道。国际消息，咱要先来关心的是印度北部旁遮普邦有一个城镇发生一只巴士，伫大雨当中对桥顶并落来意外，拢总是造成8人死亡，26个人受伤。这当地的官员是表示讲，可能就是因为天气无好，毋才会造成事故。也那车祸的原因，还阁需要调查。当地的附近的民众来到意外现场斗相共。印度北部旁遮普邦的城镇巴廷达有一台巴士，伫咧落大雨的时阵驶过一板桥，所无水泥破坏桥卡，车内乘客50几人，伤亡严重。जो इंसिडेंट आज बड़ा अनफॉर्चुनेट तलवंडी साबो में हुआ है, इसमें टोटल 46 पैसेंजर्स निकाले गए हैं और जो हॉस्पिटल भेजे गए थे तलवंडी साबो सिविल हॉस्पिटल और इधर डिस्ट्रिक्ट हॉस्पिटल, उसमें टोटल 8 डेथ्स
कंफर्म हुई है और बाकी सारों की कंडीशन हेल्थ कंडीशन स्टेबल है। 20几个受伤的人被送到附近两间病院接受治疗。代志发生在27日下午2点左右，迄当阵落大雨，巴士驶偏去，冲过铁栏杆，跋6公尺深的排水沟。印度总理莫迪透过推文对罹难者表示哀悼，并且宣布向死者的家属赔偿一个人20万卢比。 大约是新台币7万外，受伤的人赔偿5万卢比。因那代志发生的原因也搁伫咧调查。公司新闻张伟林编译。 后礼拜就要来跨年啊！真侪人呢为着要庆祝，是会去饮贵杯。台北市有一寡大型的餐厅，在附近的捷运车站是特别放出酒茶啊，方便民众若准是啉甲吐，就会当摕来使用。另外呢，在信义区跨年的交通嘛是一项正大的考验。今年台北捷运是推出优惠，在元旦开始到早起6点之间，南京三民甲台北小巨蛋这2站的入站坐车是免退票，希望会当赶紧互人丁 小套好去。今年的跨年是上班日，当天晚上在市府广场有晚会，而在大巨蛋有演唱会。为了因应跨年的人潮，国父纪念馆站5号出口已经做好了万全准备。你可以看到，在地上有不同颜色的色块地标，让旅客可以依循来做分流。 台北捷运特别拄到头一摆跨年暗暝甲大型演唱会同一届举办的挑战，除了向北的动线分流标志，嘛鼓励民众伫散场了去南京三民站甲台北小巨蛋站坐车，迄抓坐车免钱，希望安尼会当分流市政府甲国父纪念馆的人阵。这嘛是台北捷运头一届伫咧跨年有票价优待，按元旦饭店到早起6点拢适用，蛮方便的，而且这样子搭起来应该时间上应该也不会差太多吧？确定，因为可能也站1个晚上。就是大家不一定会想要走过去。有可能，但我是可以啊。另外，台北捷运嘛，甲普隆市稳重办服务，原本会当放在询问处防土的掠土地，直接下伫一寡附近有大型餐厅的车站内。 依照民众拄到有人啉酒踮咧车顶掠土的状况，迄阵刑控司机员、站长保全、清洁人员拢出动。北车讲买艺期间有较侪啉酒了无驶车坐捷运的人客，再来提供掠土地，减少并赛负担，提升服务水准。也适逢了尾牙跟春酒的高峰期间，我们陆续在周边有大型餐厅的车站，把呕吐袋放置在临近餐厅的出入口，方便旅客自行取用。 台北捷运呼吁讲，民众啉酒了，若要坐大众运输工具，建议爱请亲朋好友陪伴。目前台北车站、中山站、南港展览馆站、树围中学站、剑南路站这些车站，已经有放掠土地，有需要会当找询问处，保护家己安全嘛，体谅清洁人员。记者综合报道。 这警消人员本地呢是规定，查甫的身高就要165公分，也若查某的就要160公分以上，才会当来做警察。即马宪法法庭来判决这项规定是违宪，所以正式废除，明年就会开始实施。 陈小姐通过警察特考，因为身高无到160公分，被撤销消防员的受训资格，伊不服提起释宪。宪法法庭审理了后，判决一般警察特考规定男性165公分，女性160公分的身高标准违宪。考试院修正通过，删除2项警察考试的身高限制，明年开始适用。 对于身高这件事情，我们是乐见其成了。你要把它放在考试规定里面，那其他公务员都没有啊。还是说，考试规则不是在处理那个人民的观感问题，是在鉴别说这些人到底有没有办法真正的胜任这些工作。基本上是蛮乐观看待，就是这一次的释宪算是蛮正向的。考试院这边也把那个身高的限制拿掉，考案其实是连同刺青的部分都要一起移掉的。公告出来的结果就是没有移掉。 对促成身高限制规定的删除，记者打电话陈小姐无回应。警消团体乐观其成，认为考试院依照释宪结果，考虑身高不是执行勤务的关键因素，为吸引优秀人才到新警消工作进行修正是对的做法。不过针对恰大限制无删除，警消团体感觉可惜，因为这个警消人员的专业能力无关系。 很多人刺青不都是刺自己想要刺的东西？刺青你影响到谁？那是我个人喜好的东西，我不影响别人。那你今天是你用有色的眼光来看我们的，那你很两极啊。不喜欢的人就觉得，哎呀，刺青的都是拍镜啊之类的。目前在看，我觉得最棒的是，其实大家的接受度是越来越高。
资深的赤道赤字师傅认为，因为风气的改变，大家接受度愈来愈悬。不过考试院研究了后，针对三毒赤字赤道限制部分，因为各界意见无同，考试即摆加了三毒新冠的限制。记者综合报道。岁末年中，大家拢会来食尾牙，有一个由女性的这个国乐团体，是国乐系学生出来的，因是为着要来发行家己的专辑，所以拍拼赶场来赚钱。下暗7点半，台记台《青春咱的梦》就要带大家做伙来听这阵少年人的生命乐章。舞台顶精彩国乐的表演，加流行音乐加入编曲，互演奏跳出传统的束缚。这阵查某囡仔拢是国乐系出来的。在各种的活动表演的场合，互更较侪人感受到传统音乐无共的可能性。然后阮内底有二胡、琵琶、笛子，然后古筝、扬琴、唢呐，然后还有2个舞者。乐团的成员内底有真侪人已经做老母啊，因的生活就若像真侪职业妇女共款，除了无闲工课，也怪拨时间陪伴厝内的人，为着追求创作音乐的梦想。敢若会当想办法利用时间来练习。我是希望讲大家一定爱的，不论你现在在忙于什么样子的当下的任务，譬如讲专心当妈妈，或者是专心当学生，我就是有一个要求，就是大家技术要一直持续 hold 住，要把它 keep 住，不可以因为随着迷会增长，然后就把大家的技术就往下降。女子商业乐团加减会互人有负面的刻板印象。团员瑞瑞即嘛也是大学生，当初伊要加入这个女子国乐团的时阵，嘛捌互考试、互质疑，不过伊用专业的态度来证明家己的实力。拄加入的时阵，就是大家拢会讲啥物歹听的话，就是互我真紧张。啊，不过入去的时阵，我就正请遐的，拢会去表演啥物外国人听，也是要弹互台积电的人听，我就感觉哇，我就厉害。虽然一路行来成绩非常看衰，不过这阵女子乐团表示坚持因的梦想，以传统国乐为基础，结合创新甲表演，在音乐的这条路继续向目标来行。记者郑雅顺、连新维台北报道。再来看这全台湾唯一的王船文化馆，让伫屏东的东港正式来开幕，是用东港迎王平安祭典来做主题。这镇馆之宝，就是由在地国宝级的师傅亲手来打造，也就是42尺长的王船，所以民众是唔免等3年一考，就会当体验到迎王祭典的信仰文化。总长42尺的王船是镇馆之宝，是4个在地国宝级的工艺大师打造的，规只船拢画甲真水，会当对馆内不同角度去欣赏。另外嘛，展示全新结构珍贵的手绘图，和迎王祭典使用的器物。甲咱政府2010年就已经宣示的这个王爷文化，也是王船文化。是国家的无形文化遗产，整个甲搬入的文化馆安尼就对了，唔免3年才会当看一届。总统赖清德是亲身替王船来点目睭，代表屏东县王船文化馆正式开馆。王船馆的第一档特典叫做“稳的日子”，是在地青年策展，是要传达东港在地重要信仰文化。透过这个展览，互大家当较近距离去看到讲，就是阮王爷伊穿的衫裤，顶管的手路是安怎去帮伊做设计。文化越传统越现代，文化越在地越国际。为什么？我们只有靠传统的文化走到国际，才能够跟别人区分我们是谁。东港迎王平安祭典是国家无形文化资产，逐摆拢声各大歌上万人来参加。这摆阁有王船文化馆的设立，会当互民众更较深入了解台湾特有的王船文化。记者综合报道。2024年就要结束啊！回顾这一档，这世界各地战争也是战未煞，包括着罗欧战争、中东地区以下战争，也佮有叙利亚伫12月初总算结束超过50档的阿塞德政权。若是安尼来看，咱台湾今年总统就职典礼、双十大典，也佮有总统出访了后，中国是随对台湾来进行军演，这种种的冲突也互国际的情势是愈来愈紧张。
2024世界各地战争犹原拍袂停，俄乌战争到明年2月就战3年啊！11月美国允准乌克兰对罗西亚使用长程飞弹了后，战争搁再升级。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也伫欧盟理事会讲，希望 Trump 和乌克兰徛共阵，促成乌克蘭和平協議。I want very much to have him on our side. For me, it's very important. I want to discuss with him more details about this war. 毋但俄乌战争，中东地区的以下冲突也伫今年扩大到黎巴嫩、伊朗，甚至9月份伫黎巴嫩发生 BB 扣爆炸案。后续搁早是真主党的领袖。另外，罗西亚、伊朗两个国家是叙利亚内战阿塞德势力重要的军援力量。专家表示，罗西亚、伊朗是稻草人救火自身难保，这也是叙利亚阿塞德政权倒台重要的原因之一。It has these implications for sure. On the short term, Iran and Russia have been weakened because Assad has been their, main ally in Syria for decades. That is certain. 俄乌战争以下战争扩大到中东的冲突，佮有叙利亚未来动向，拢引起国际上的关心。2024世界无平静，另外一个引起全球关心的，佮有台海的局势。伫520赖清德总统就职了后，中国伫5月、10月，佮有12月赖总统出访友邦了后，拢有发动对台的军演。台海局势面对侪挑战，也若2025年 Trump 1月要上任美国总统，美中台的关系、台海的局势会安怎发展，也是国际上未来的焦点。记者中嘉嘅林玉凯综合报道。天气有影是关键是提醒大家要爱注意穿雨衣。也若今仔日这天气到底是如何呢？天气报你知，带大家做回来了解。北部地区11度到14度，中部地区是12度到18度。南部地区14度到22度，东部地区是12度到18度，外岛地区10度到16度。也有未来3天的气象。以上就是这则台语新闻，感谢你的收看。明仔载同一时间，咱再相会。